在众人见证以及贵宾揭牌下，新竹市卫生局第一个心理卫生中心正式挂牌运作。近年来重大社会事件频传，更凸显心理健康的重要性，期望借由专业服务和社会关怀，降低社会事件的发生率。都市地区啊，人与人的距离更大，表面上看起来更拥挤，可是人与人的距离好像是比较近，其实心的距离更远。那这个时候更需要靠我们在心卫中心的同仁更主动的积极的 outreach 出去协助这些需要帮忙的个案或者是这个市民，能够让协助他们取得应该得到的心理健康的资源。依据卫福部规定，每33万人口要设置一座社区心理卫生中心。目前新竹市在东区成立一处，预计114年底前在北区设置另一座心卫中心。从今天开始，新竹市就有第一所心卫中心。希望这个心卫中心成立以后，我们可以扩大服务，市民的心理卫生，还有加强改善精神病友的这个友善环境。在未来，我们将在114年的年底以前，我们还要成立第二所的心卫中心，希望能够让市民能够觉得有更优质的服务。生命线1995在第一线为民众服务，同时也是心理卫生中心的重要伙伴。新竹市生命协会理事长张祖炎议员对于心理卫生中心启用给予正面的肯定。我们生命线协会自杀防治协谈专线1995也是我们整体心理卫生中心的一环，非常高兴看到心理卫生中心能够扩大它的规模，为更多的市民服务。希望在这个现代这一个人跟人的心理距离很遥远的时候，能够帮助我们的社会降低自杀或者是相关的心理卫生的问题，能够带来一个更祥和的社会。新竹市首座社区心理卫生中心揭牌显得意义非凡，分别有提升心理卫生服务可进性、专业人力早期介入、关怀暴力高风险个案、强化与网络单位合作、降低个案造成社会事件的5大特点，让民众可以获得需要的资源和服务。记者万世莲新竹采访报道。